一目标，朝思暮想，做梦都想，时刻都想，而且一想起就热血沸腾，那才叫目标。阿德福第斯门茨二，信念。经历过冷嘲热讽、人情冷漠、三番四次的跌倒打击，几乎绝望的境地，且还咬牙前行，那才叫信念。三、坚强。经历过半夜抱头痛哭，经历过内心的孤寂与寒冷，而依然坚定初衷，那才叫坚强。四、淡定。面对诱惑而毫不动心，面对打击而面不改色，纵然困难重重也微笑前进，那才叫淡定。阿德福第斯门茨五，团队。一起经历过风与洗礼，跌宕起伏，浴血奋战，荣辱与共，艰难困境依然迎难而上，创造奇迹，那才叫团队。六、事业。一群志同道合的人一起干一件一生都干不完的有意义的事，顺便赚点一生都花不完的钱。有目标的人在奔跑，没目标的人在流浪，有目标的人在感恩，没目标的人在抱怨，有目标的人睡不住，没目标的人睡不醒。阿德福第斯门茨，给人生一个梦，给梦一条路，给路一个方向。跌倒了要学会自己爬起来，受伤了要学会自己疗伤。生命只有干出来的精彩，没有等待出来的辉煌。